讯号的分析里面的一个很重要的一个步骤，其实是讯号的前处理。那这个实际上是，我们在正式进入到一些比较复杂的分析，像是什么频谱分析啊，这个相关性分析啊，或者是统计分析等，这个前处理其实占有非常重要的部分，因为它其实，等于说是你讯号一进来，一输入进来之后，它就先进到这个步骤，所以一旦你在这个步骤如果就做错了，那大概后面的结果也都会是错的。所以我们今天就来谈一下关于这个讯号前处理里面两个很重要部分，就是关于讯号的重新取样以及切割这个部分。那讯号的重新取样，重新取样这个字当然就跟讯号取样，就是之前有老师提到这个 sampling 是非常有关系。那我们之所以加了重新，就是因为我们是在这个 data acquisition 之后，再一次做一个这个 sampling rate 的一个调整。那这个其实会用在什么地方呢？是因为很多同学他们其实在收 data 的时候，可能来自于几个不同的仪器，比如说有人是 EEG 配合 EMG， 有的人可能是立板配合 EMG， 有的人可能是各式各样不同的讯号。那不同的讯号原则上理论上应该都是来自于不同的仪器啊。那不同仪器可能给定你的这个 sampling rate 可能都不太一样。那当然在这个情况下，如果你想要把这些讯号都在一起分析，你当然前提就是要让他们看起来 at least 站在一个标准上一起来观看这个 data 的特性。所以重新取样这件事情，其实说穿了，是在你有两笔或两笔以上这个不同的讯号，那当然他们的 sampling rate 是不一样的情况下，我们会希望让他们 match。那这个时候你就必须对 at least 要对其中一笔讯号做一个重新取样的动作，让它能够符合另外一笔讯号的一个这个 data points 的一个数目。那当然重新取样也会碰到跟我们之前在这个硬体上面 data acquisition 上面一模一样的问题。那今天我们会透过程式的方式，之前是校官给大家 demo， 就是我们透过一个这个讯号产生器的方式来看，如果我们 sampling rate 不够高会怎么样。那今天我们是反过来透过一个软体，我们去 create 一个讯号，我们来看说今天我们在重新取样上，如果参数设的不对，会不会也发生出一些像这个我们说高频反折到低频这样的一个假影，我们称作 alias 这样的一个现象。那当然在第二部分我们会提到，就是关于很多人在讯号处理上其实会去切割掉一些比如说不必要的地方，或者是他们其实这个讯号里面有重复性，比如说同样的一个事件它重复了10次，但是我们最后希望看到是一个平均的一个表现量，那这个就是需要透过一个讯号的切割来做一个 average。 那今天我们先谈这两个部分。好，那这个如果刚进来的同学就麻烦你再去这个我的网页上 download 一下今天第五周的上课资料，那是 demo 然后底线 L4 的一个 zip 档，档案比较小，所以其实你应该点一下就可以 download 下来。那我们今天用到的两笔资料，一笔是 EMG， 一笔是我们之前跟各位提到一个脑血氧的一个监测讯号，就是近红外光的一个讯号。那两个讯号里面其实也都他们各自的一些 demo code 也都放在里面。好，这个流程图我稍微改了一下，因为先前我们给了一个流程图，其实是一个也不能说是标准流程，是一个我们其中一种分析的流程。那讯号分析的过程中，实际上并没有一个所谓的 standard 或是一个标准的一个 protocol， 并没有这件事情。那讯号分析到底应该包含哪一些步骤？其实端看你的 data 需要哪一些前处理，或者是需要哪一些相对应的分析。那当然这跟你想要得到的结论也会有关系啊。所以我们稍微把这个流程图修改一下，我们其实会把它变成像这个样子，就是资料输入跟输出是我们上礼拜所提的，就是如果你成功把它放进来之后，你其实第一个碰到的这个 block， 其实我们有时候把它称作是前处理以及一些比较进入到复杂分析前的一些简单的一些分析方式。那包含今天所要提到的，今天其实主要只会提到这两个，反而今天也想要顺便提讯号标准化，但是我想可能大家会跟上礼拜一样痛苦，所以我们今天就说到只提这两个 block， 这个会放在跟下礼拜的这个阈值或事件侦测一起来提。 OK， 那其他包含一些像是滤波啊、去杂讯，这些其实都算是我们在进入后端这种比较重要，比如说像频谱分析或者相关性分析或者统计分析这样的一个步骤之前的一些很重要的一些处理步骤。那这些未来都会慢慢在后续的课程里面做一些介绍。那我们今天就先主要 focus 在这个重新取样以及在这个讯号切割上面。这个部分我们就留在下礼拜去提。那今天主要提这两个。那在提这两个的过程中，其实 MAV 必须要用到非常重要的概念，就是关于矩阵的运算。那这个我相信大家如果有去比较过 C 跟 Malloc 的时候，其实也都会发现 C 跟 Malloc 其实有一个很大的差别在于 Malloc 它在矩阵不管是宣告、应用或是运算上，其实它有非常多
非常好用的 function。比如说，有同学可能会问这个讯号能不能做积分？那你在 C 语言里面要做积分，你当然去 call to bus。那 map 当然也有一些写好的 function。那或者像是 map 能做微分，可以 map 能够把这个讯号做切割或做叠加，或做任何运算，其实它都可以做到。所以今天其实我们提到这个讯号重新取样以及这个切割还有平均这个动作，其实会跟这个 map 矩阵的取值运算非常非常有关系。那我们今天会花大半的时间在提一些 map rule， 关于这一些这个 index， 就是我们说位置取值的一个概念 index， 以及这个operation 的一些概念。那我们今天主要用到的讯号其实是EMG 以及 FNIRS 各一笔的一个 data， 来稍微看一下我们这样的概念是怎么样。好，我们现在第一部分讯号重新取样。那我们可以看一下右边这张图，就是实际上假设我们今天得到一笔讯号，比如说像中间这个栏位长得像这个样子，那这个讯号其实我们先不管它是怎么产生，也不管它是什么样类型的讯号，不过 at least 我们可以看到，假设我现在上面画一个点，就代表其实我的就是在这个时间点上我做了一个取样的动作。当然这个讯号原本可能是连续的，但是我们在取样过程中一定是有限的嘛，所以一个点等于说是一个 data point。 那我们可以看到说这个 data point 实际上所描述出来的这个讯号的，你可以想我们讲说波形好或性质好，其实你可以大概可以猜出来大概就是一个像这样的波。那当然这样的一个波形实际上我们可以对它做一些像我们刚提到这个重新取样的动作。那重新取样实际上说穿它包含两部分，你可以做所谓的 up sampling， 也可以做所谓的 down sampling， 你可以增加它的取样频率，也可以降低它的取样频率。那当然我们在做 up sampling 的时候，我们第一个想到的会是要在等于是我们要在两个点之间去填一些 data points 进去来增加它的一个取样频率嘛。那怎么填实际上有数个不同的方法，比如说最笨最没有用的一个方式就是填零，这个其实是 map 里面有一个 function 叫做 up sample 就在做这件事情。如果你跟他说我要把一个拥有100个点的讯号 up sample 成1000个讯号点，它就会填入900个零在所有 data point 中间。那这个做法当然是非常不好，因为它其实破坏了你原本这个 data 的性质。举例来说，假设我们现在看到放大一点，假设我们现在看到这个讯号，这个讯号实际上它我们刚刚说它这个 data 点在这边嘛，假设我们用刚刚所说的那个方式在任意两个点之间去填零，那很可怕。比如说我在这中间填一个零的话，那我假设以这两个点为例，中间填了一个零，那我就觉得这个讯号实际上是一个好像 spike 一样的一个现象。那下一点呢又一个零，然后又回到这个数值，又一个零，又回到这个数值，那导致说好像这个讯号变成是一个非常高频的一个讯号，那实际上当然是不对的。所以这个填零这件事情某些情况下它是必要的，但是在普遍我们生理讯号上我们不会希望填零嘛，因为那个不太是我们在生理讯号上所会用到的一个现象。那另外一种常用的方式就是我们在两个讯号之间填入介于这两个讯号值的一个中间值，那这个其实就是我们所谓的 mean， 就是我们取两个点的一个 mean。 所以假设我今天看比如说看我荧幕上这两个点，我现在取这个点跟这个点之间的中间值，那就是两个数值相加除以2嘛。那这是一种方式。那当然这种方式我们其实称作 linear 的一种方式，就是一个线性的一个 up sampling 的方式。那这样的方式是好是坏，当然在你这个讯号其实是原本 sampling rate 足够的情况下，而且这个讯号本身没有太多高频成分的情况下， maybe 这个是对的，就是因为你其实用线性的一个好像我们一个连续曲线用几个很小的线段就可以把它描述出来是一样的道理。那当然在某些情况下researcher 就是这些学者其实当然不满意，所以他们其实会用一个所谓曲线拟合的方式，或者曲线这个内差的方式，这个 spline， 有时候你会听到这个词。不过当然这个词我刚刚提到 linear 跟 spline， 其实你在 map 里面都可以透过 option 的方式去控制它。不过一般在我们点数够多的情况下，如果你要做 up sampling， 其实用 linear 的方式就行了，就是所谓的内差 interpolation 这样的一个方式。interpolation 跟刚刚我们所提到的取一个 mean 值有什么不一样？刚刚取 mean 值是两个点除以2嘛，那内差是说如果我今天比较不一样有点变化，比如说我不是在正中央取值，我是在这两个讯号可能偏左边这个讯号一点的位置取值，那我就需要用到这个线性的一个内差。我相信大家在高中应该都有学过线性内差的一个公式啊，所以我想这应该没问题。那我们看一个例子，比如说像这个样子，这就是我们透过一个线性内差的方式去得
得到了一个结果，所以你可以看到说原本我的 original signal 长这个样子，那这个 original signal 它的点数很明显就比上面我这个做过这个 upsampling 是透过 interpolation 的方式去增加这个点数的这个方式，我们可以看到其实很明显上面这个点数是比这个下面多，我可以告诉各位其实它是它的四倍了，就是我等于说在用一两个讯号之间我可能又填了两个数值进去这样子，所以这个会让你觉得说诶，增加的点数好像让讯号看起来更漂亮，就是更像一条原本的一个曲线的样子了。 OK， 这个是如果我们说 upsampling 我们预期会得到的一个现象。好，那我们看下面那一种，如果我们今天反过来我们做所谓的 downsample， downsample 的概念当然很简单，我们把原有有的这么多的点数要去降低它，所以有时候我们会用这个 decimation， 或者我们说这个动词是 decimate， 就是 decimate 其实你真的去查字典它的中文意思应该是像毁灭破坏这种意思，但是它其实在数值上就是我去剔除掉一些不要的这个点，那我们有时候称作 decimation， 那当然有时候你会听到 downsample， 但是我们用的方式其实所谓 decimation， 那 decimation 它的概念其实很简单，就是如果我今天要把原本的这个讯号 sampling rate 比如说降到四分之一，那最简单的概念就是我每四个点再取一次就好了，所以也就是说今天假设我在看这个原本讯号是这么的多个点，我今天如果说要降成四分之一，那变成是说我可能每过几个点我才把那个数值留下来，所以它会变得好像中间的地方就是空白，不是零哦，是空白，因为 sampling rate 的改变代表一直是中间是一个 null 的一个情况，就是一个空的，我没有记录到不代表它是零，但是也不确定它的数值是多少，这跟我们在中间填零是完全两个事，中间如果填零表示说其实你的 data point 还是这么多，但是如果中间是直接丢掉，那其实代表意思是说我缩短这个 data point， 但是我所 measure 的这个时间是一样长的，不太一样，那我们等一下看例子会看到这样一个现象。好，所以在我们基本的概念上说重新取样，其实最直观我们想到的两件事情就是 interpolation 跟 decimation， 那一个是 for upsampling 用，一个是 for downsample 用，那这两个其实也是大家在 map 里面如果你要去 help 它指令的时候可以去找的一个名词。好，我们先来看一个例子，到底我们在讯号截取之后，也就是说我们真的拿到这个讯号之后，我们再做重新取样会有什么的一个要考虑的议题，或是在参数设定上我到底该怎么做，因为目前碰到很多情况是学生常会讲说，诶，老师我今天手上有一个 400Hz 频率的一个讯号跟一个 1000Hz 频率的讯号，比如说一个是 EMG 一个可能是动作分析 whatever， 他就会问说，那请问我可不可以把这个 400Hz 的 upsample 到 1000Hz，或者是反过来我可以把这个 1000Hz 的讯号 downsample 到 400Hz， 让这两组讯号看起来是可以放在同一个图轴上，而且他们这个是很公平的在看这个讯号，不会说一个 content 比较高频的成分，一个是比较 low frequency 的。那问题就来了，你当然 always 在数值上，就像我刚刚说，你可以无限去内插它得到一个很高频的讯号，你也可以无限制的去做一个 decimation， 就是我过几个点再去取它，但问题是大家要在意的问题是到底讯号在你重新这个 resampling 之后，就是我们说重新取样之后会变成什么样子，这个是其实如果大家学完这个 map 之后，你其实在讯号分析上最方便就是 any step， 只要你有 question 或是只要你做，其实你都可以很快的把这个讯号比如说原始的样貌画出来，以及它做过任何一些处理之后它之后样子会变怎么样。那我们就来看一个例子，假设我们今天 create 两个讯号，这两个讯号就是第一个 plug 以及第二个 plug 这两个讯号，这两个讯号实际上大家会看出它其实都是一个 sine wave， 我们说 sine wave 就是它在负一跟一做一个周期性震荡的一个波，我们说正弦波这样的一个波，那但是你很明显可以看出来这两个讯号哪个比较高频，应该是下面那一个嘛，因为我们提到说所谓高频跟低频最简单的概念就是它在单位时间内，如果说它在单位时间内震荡的次数或者我们说周期，应该说它的这个 cycle， 应该说它的这个循环出现越多的话，我们就认为说它是一个比较高频的讯号，所以当然这两个讯号我都是透过 Maver 去 create 一个 sine 方卷，只是我去调控它的频率，这个等一下下面的 code 大家会直接看到怎么写，那我们可以看出来这上面是我所 create 出来一个 30Hz 的讯号，所以你看这个横轴实际上它是那个以秒为单位，所以我们从一个比如说这个0到 0.1 这个区段来说好，0到 0.1 秒在一个周期里面我就出现了几个波，大家应该知道什么叫一个波吧，就是我们从比如说波峰到波峰，波谷到波谷，或是原点到原点，这个叫做原点到原点不准，有时候会有交叉，就是比如说这个所谓的一个波，比如说我们从这边
一笔画过来，画到它原始的位置，这样叫一个波嘛。所以我们说在一个 0.1 秒的这个0到 0.1 秒一个 0.1 秒 cycle 里面，实际上它跑了，我们说一个波，两个波，三个波，跑了三个波。所以在 0.1 秒就跑了三个波，那也就是说一秒钟里面可以跑30个波，那它当然就是一个30Hz 的一个 sine wave， 这没有问题。那我们下面说这个是我用一个 150Hz 的一个方程式去写出来，所以它应该是一个 150Hz 的 sine wave。 那最简单的概念就是它的 frequency 应该是它的5倍，所以我们在它的一个单位，在一个 cycle 里面的单位，比如说从这里到这里是一个 cycle， 我对下来看的时候，实际上它应该经过了几个波，你看一个波，两个波，三个波，四个波，五个波，因为它的 frequency 差5倍，所以它等于说它的确是一个比较高频的成分。 fine， 那当然在一个真实的世界里面，实际上我们所得到的生理讯号不会是这么，我们说 narrow band， 我们所谓的 band 是指它在 frequency band 上的一个表现。那我说 30Hz 就表示它 fix 在它频谱，就在 30Hz 有一个很强的 peak， 叫 narrow band。 那当然生理讯号不可能这样，它是一个 broad band， 它是混合了非常多不同频率的一个讯号。那我们现在就 create 一个讯号长像下面这个样子，我把最上面 30Hz 的讯号跟第二个 plus 上面这个150的讯号直接做北加，就是相加就行了。大家不用想很困难，不用想说这个我要 create 一个 mix frequency 的讯号很困难，不用，其实你直接在这个时间域上做一个相加就行了。所以你可以看出来下面这个第三个 plus 这个讯号，实际上它就是混了一个我们说比较低频的一个 30Hz 的载波，有时候我们称载波，因为它看起来是一个比较低频的一个讯号，像承载着这个比较高频的成分，所以我们有时候称作一个载波。那比较高频的成分你也可以看到，但它受到这个低频讯号的影响，它有一个 trending， 就是我们说有一个趋势，但是它本身这个 150Hz 的讯号的这个概念是还是存在。那你可以，如果我们之后上完频谱分析之后，你可以试试看这个东西拿去做频谱分析，它是 30Hz 的 peak， 这是 150Hz， 不会 exactly 在那个位置，但是就在附近会有个 peak， 那这个当然就会在30跟 150Hz 各自有 peak。 OK， 所以这个是我们自己 create 出来一个讯号。那我们现在就来试试看，今天如果在我们这个讯号，这个混合讯号里面，就是同时包含了30跟 150Hz 这个讯号里面，如果我对它做，比如说我做 down sample， 会发生什么事情？或者是会不会因为你参数调控不好而产生一些什么样的一些奇怪的现象？好，我们现在说明一下，刚刚在这个我已经说明了，我们说 create 出来这个 sine wave 长得什么样。那当然，另外一个我们要关心的问题，除了生理讯号本身的频率之外，我们也要知道我们的取样频率。OK， 那以现在我们这个取样频率来说啦，因为我现在其实是在0到1之间，我打了1000个点。也就是说其实它是一个一秒钟 sample 1000个点的一个讯号，就是在你刚刚看到这个地方，你看到这里面密密麻麻一堆点嘛，这个其实是因为我在这个0到1秒之间我打了1000个点，所以说穿了就是我在0到 0.1 秒中间其实里面有100个点。那这个其实意思就是说我们的 sampling rate 其实是一个 1000Hz 的一个 sampling rate。 OK， 所以第一件事情大家先知道我们取样频率是 1000Hz， 就好像我们在仪器上的一个取样频率。那假设我今天有个目标，我想要试试看，如果我对这样的一个讯号，假设现在这笔讯号是一个 1000Hz， 但是我另外有一笔讯号它是一个 125Hz 的讯号，那我就会想问说 OK， 如果我把这个 1000Hz 的讯号 down sample 到 125Hz， 也就是说其实是我们降低它8倍的一个取样频率，或者我们说一个 sampling rate， 那这个讯号会变成什么样？有没有人可以猜得出来会变怎么样？我们来听听看大家的说法。发现之前都没有听大家的声音，好，就不要笑关，每次都叫笑关好烦。那我们先问福利，你觉得如果今天这个是一个150跟30Hz 的讯号，然后我用1000的 sampling rate 去 sample 它得到这个样子，如果我今天把它降到125Hz， 125Hz 意思就是说其实我在 0.1 秒里面我只用 12.5 个点，我们说12个点好，只用12个点来描述这个讯号。所以你可以想到现在这个0到1之间其实有100个讯号点。如果我现在在0到 0.1 之间，我现在问你说，如果你只能用12个点去描述这个讯号，你预期它会把点放在哪些位置上？就0到1之间。Guess 看看。我在猜啊，他可能高频的 150Hz 那一种高频的这个就
而且它可能会保留住30赫兹那一个位。呀，原因是，因为它，知道，我是觉得它应该要取，对，因为只有12个点，它感觉理论上它应该要平均分布。那假如说它，在0.1秒内它只能取12个点的话，不管怎么取，它不可能把高频的那个讯号，好，非常好，表示尤老师上课大家有记清楚了。好，其实 hint 很简单，因为你想嘛，今天我们这个讯号是一个30加152的讯号混合出来的，但是我刚刚说我的目标是要 down sample 到125Hz， 那125Hz 当然理论上按照之前我们说一个 sampling theory， 就是一个 Nyquist 的 frequency， 我们说 at least 如果你要看到一个特定讯号的频率，你的 sampling rate 至少要差2倍以上。那当然尤老师也告诉大家说，其实2倍有时候还属于实整，2倍只是看到它可能 60-70% 的一个样貌而已。如果你真的要 perfectly 的去 sample 它的话，可能要 at least 5-20倍这么多的一个取样频率才能好好看它。那以现在这个 case 来说，我们要把 150Hz 的讯号用 125Hz 的 sampling 来看它是完全不可能的，是不可能做到的事情嘛。因为不用说两倍好了，它根本连1倍都没做到，它甚至还是它的一个可能3/4或者多少这样的一个取样频率。所以反过来说，这个高频的成分理论上来说，在你当 sample 之后应该就会消失。那但是低频的30Hz 的东西用125应该看得到，因为它 at least 它一个4倍的取样频率。所以福田刚刚猜说 OK， 或许在这个当 sample 到 125Hz 之后，这个讯号可能剩下 profile 应该就是会比较趋向这个低频的成分。那这个答案其实是蛮正确的，没有错，但是有一个前提，你要做对方式它才会长得像这个低频的讯号。如果你做错方式，就会产生我们刚刚所提的一个高频讯号反折到低频讯号，然后跟这个低频讯号混合在一起，产生出一个完全不一样你看不懂的讯号，这个是 possible。 好，所以一样道理，今天如果说 150Hz 的讯号是包含在这个生理讯号里面，但是你打算把它降到用 125Hz 来描述这个讯号的时候，你就要小心高频的讯号会不会 aliens 到低频的这个 domain 里面去。那解决方式有什么？效果 filter， 对，太漂亮，就是 filter。 所以这个概念很简单，如果我们先来看结果，长得像这个样子，这个我们直接看下面这两张图就行了。好，这个下面两张图当然画的这个蓝色的这个线当然是原始，就是我们说 mix 出来，我们 create 出来这个讯号。那这个红色的线其实就是我们做过 down sample 的讯号，但是这个 down sample 的讯号你会注意到我在这个 region 上我怎么写，这个是 decimated 的一个 signal， 但是这个是一个without filter 的一个讯号。所以你可以看一下，如果今天我把这个我们刚刚说这个讯号真的去做了 down sample， 但是我其实有做过滤波，我们来比较一下，你会发现这个波形当然它不会 exactly the same， 就是不会跟这个30Hz一模一样，因为毕竟它只是它的4倍而已，还不够好。但是你可以发现它的这个波动的周期跟它的这个形状其实已经非常非常像这个 30Hz 的 sine wave。 我们说判定两个讯号像不像，其实有三个要素要看，就是第一个是我们所谓的这个 frequency， 就是我们说它这个多少单位时间一个单位时间它重复了几个 cycle， 这是它的第一个 frequency。 那第二个我们说是 amplitude， 就是我们说这个振幅是不是一样。那以这个 case 来说，其实我们可以看一下它的振幅3 wave 当然应该是在1跟负1中间嘛，那我们所当 sample 之后出来的讯号其实也在负1跟1之间，所以它的 cycle 很像，就是它一个波的时候它的确也是一个波。那第三个我们要提的就是所谓的 phase， 这个 phase 的概念可能大家目前比较难有，但是我们提到这个滤波器设计的时候我们会提到关于相位这件事情。相位这件事就是指说它有没有一个时间上的 shift， 那我们现在可以看到其实它看起来也是蛮match 的，所以它也不会有一个 phase 的产生。所以当它波形像，就是 frequency 像，当它的 amplitude 像，当它的 phase 也像的时候，我们就说 OK， 这两个波或这两个讯号其实是非常类似的一个成分。 OK， 所以这个是如果我做了这个滤波，在我做这个降低这个取样频率点，我先做了滤波的时候，我可以得到一个看似很 make sense 的讯号，就是我们得到一个低频的成分，然后高频会丢掉。假设我今天一样做 down sample， 这个 down sample 的方式是一模一样，只差在有没有做 filtering。 如果我今天没有做 filtering， 我直接做这个 down sample 的时候，你会发现这个是红色是我们最后得到的讯号。
你可以看出来说这个讯号跟原始我们所期待一个三 wave 是完全不一样的。Why？ 原因很简单，就是因为这个高频成分被默默的加到了这一个，它反折到低频之后默默再跟这个低频讯号混在一起。所以在某些情况下我们说混合力就是说其实它们多多少少会保有一些原本讯号的样子，但是它你可以看出它跟原本讯号又不太像。比如说我们看前面一点的位置好了，前面一点的时候你会觉得诶这两个好像也有点像，就是这个好像有点像，可是当你到这一段的时候却会发现说诶这个位置就完全不像。这个其实就是因为这个高频反折到低频讯号的时候，其他要是它的 band 比如说它刚好也扯到这个 30Hz 附近的时候，那就很可怕。因为我们刚才已经提过了，如果说你今天这个30就两个 frequency band 完全不一样讯号，如果我把它混合在一起，其实你可以看出来30就 30,150 就 150，我可以看出30讯号就在这边 ,150Hz 的讯号在这边。但要是今天两个讯号它的这个 band 非常非常类似的时候，那就很可怕，你就等于是 create 出了一个新的 30Hz 的讯号。那这就是一个例子，就告诉你说哦，很不幸的这个讯号，你会想说原本预想说如果我当 sample 之后这个讯号应该还是原本讯号样子，只是高频被丢掉了，那就大错特错，因为你 create 出了一条新的比如说机电讯号或什么讯号，但这个讯号当然是错的，是错的。所以这件事情就告诉我们说，其实当我们在做 down sample 的时候，学生会问说可不可以做 down sample， 我 always 告诉你说数值上当然都可以做，但是两个条件，第一个你有没有用对方法，就是你是不是有在做 down sample 的时候发现我的取样频率会过低，所以我把一些太高频成分丢掉，你有没有先做这件事情，这是方法上对不对。第二个是生理意义上对不对，当我们今天如果 我其实我的 target 是这个 150Hz 的讯号，结果我当 sample 到一个 125Hz， 我跟老师说我其实要看是机电讯号， unbelievable， 那一定是看不到的东西，那就是的确你可以做分析，但是分析出来的东西绝对是错的。所以以这个例子来说，如果你其实你的 target 假设是 150Hz 的一个讯号，结果你当 sample 到 125，even 你用对方是用上面的一个，你很开心的说我做对了，但是还是错，因为你根本就把你想看的这个很高频的一个机电的一个变动给滤掉。那这边用滤掉这个说法其实 somehow不太对劲，它只有一部分对，因为大家可能会想说，诶，那这样看起来好像我在做 down sample 的时候讯号就是变得比较低频，那这样跟 filter 有什么不一样？大家记得其实有几个东西是非常像，我们说 filter 跟 down sample 这些东西其实是非常非常类似，因为它的概念就是好像当我 down sample 的时候就好像在做一个 low pass filter， 因为我让讯号看起来变得比较低频。可是最 critical 的 point 在于说我们在做 filter 的时候不会改变 data point 的数目，比如说原本是在一秒里面有一千个点，我在 filtering 之后我还是一千个点，只是这一千个点变动的一个幅度可能会被我拉得比较相近，所以它变一个比较低频的讯号。但是如果你是做这个 down sample 的时候，它是因为 data 点数不得不减少，所以你看不到这个高频震荡，所以它可能是从一千个点变成是单位时间变成只有100个点。所以虽然他们感觉起来好像讯号都变低频，但是somehow不一样。那还有一个东西其实是在之后有跟大家提到，就是 smooth。 也有人会问那 filtering 跟 smooth 有什么不一样，其实又不一样，因为 smooth 这件东西 这件东西它是没有去看你的频率成分，它是直接把我在时域上我把这个靠近的讯号点做 average。 比如说这个我们说现在我们看荧幕上这个蓝色的点好，假如我现在指这一段，我现在会看到一个很大的一个 peak， 我们说这个 peak 是朝下的一个 peak，这个 peak 我们会看到的原因是因为大家的数值有一个 dramatic 的一个变化，一个很剧烈的变化，所以我们才会看到一个很明显的一个 peak。 那假设我今天做了一个所谓 moving average， 为什么要在 average 前加 moving， 是因为它会这个 window 啊会随着我们时间轴前进一起跟着推进，所以也就是说假设我现在的目标都是我把临近的五个点做一次 average， 然后把这个新的点回传到中间的值，也就是说假设我五个点 1,2,3,4,5， 我把第三个点的数值改成这五个点的 average， 那第四个点怎么办？第四个点我就会用 2,3,4,5,6 这样的一个数值的平均当做是第四个点，所以它是一个 moving， 有一个概念就是它的 window 是一直在往后拉，但是我都保持一个比如说五个点的一个 window。 它也可以让你的讯号看起来变更低频，因为比如说举个例子来说好，这五个点1,2,3,4,5 这样五个点，如果我把这个点的数值用我刚刚说的前后两个跟前面两个跟后面两个还有他自己的这个讯号做平均的话，理论上平均出来的数值应该会变成在这附近。所以你会看到这个讯号，如果你真的在 peak failure 的地方都做这个 smooth 的东西，其实它看起来振幅变小，
振幅变小对我们刚才来说就是好像变比较平滑。但是3号这件事情是我们直接在摊斗面上做一个 moving average， 所以虽然它维持了 data point 的数目跟 filter 很像，但它在原本的这个数值概念上是完全不一样。所以三件事情 resample 或者我们说 downsample filtering 或者我们说 low pass filter 以及我们说 smoothing， 这三件事情其实会得到很类似的结果，但是他们在算法上意义上是完全不一样。那什么时候该用什么方式端看你的需求。那以我们刚刚所提的这个例子，我们通常其实不太会喜欢去动 data 这个 sampling rate， 原因在于你动 sampling rate 其实就是某种程度上改变 data。 even 我刚刚说我做对了一个方式，但是你其实可以看出来这个讯号跟这个 30Hz 的讯号还是不太一样，真的是不太一样。好，所以只有在特殊情况下，就像我们刚刚所提到这个，你今天有两笔讯号，你真的就是希望把它摆在一起，比如说算 correlation analysis， 比如说看他们的频谱，你就是希望公平一点，所以你必须做这个 resampling 的话 fine， 这是一个 typical case， 是你可以用的一个 case。 但是其他情况下，我的 comment 是能不用你就不要用，或者是你干脆当初在硬体上在取样的时候，你干脆就不要取那么高，不用自己那么费工在后面做这个动作。那当然不要忘记，如果你就说老师说不要取到1000我就取500，那也不见得是对，因为万一你 EMG 就是需要1000的话，那所以这个讯号的取样频率或 resample 的过程中，其实你真的要先了解这个我们讯号的一个性质。那这个讯号性质其实你现在的 Google 很方便，你随便去 search 一下文章，比如说你想要做 EMG， 你就去 search 一下 EMG 大家常用的频率范围，或是 EMG 的一些特征是出现在哪个频段。EEG 的话，比如说我今天要看的是 Alpha Band， 我今天要看的是 Gamma Band， 如果你今天要看的 Gamma Band 就是30到40Hz， 结果你看在前端滤波你就滤个10到20Hz， 那当然就没戏唱。所以这个是大家在通常我们在用仪器或做讯号分析的时候，拜托各位一定要了解参数上设定会导致什么方法上收，以及参数上设定会导致你会不会看到某一些比如说看不到某一些生理现象这样的一个 case。 好，那这边这个我所用的就是用来 create 刚刚下面第三个第四张图的这两个 code， 其实一个叫做 decimate， 这是一个 function 啊 function name， 一个叫做 downsample。 那你会看其实 mainlab 里面它就是把你原始的 signal， 比如说这个 mix 的 signal， 我把它存在一个变数里面，比如说它是一个1000×1或1×1000的一个向量。那实际上它这两个 function 很好用，就是把这个 factor 这个讯号的 factor 丢进去给它，然后跟它讲说因为我是要降低8倍，这个是一个 factor，不是说我要downsample成 8Hz， 是一个 factor， 一个 reduce 的一个 factor， 所以我今天要降低成8倍，就是 125Hz， 我就 key 8在后面，那它就会给你一个新的一个讯号。那这个就是我把它直接把这个红色线 display 出来，一个就是 decimated 的一个 signal， 一个就是 downsample 的一个 signal。 好，现在请各位就是开一下这个我刚刚说请你们 download 那个档案，档案简单说之后里面其实应该会有两个资料夹跟一个 M file。那我们先开那个 M file 就好了，它叫做 test 底线 aliasing 点 M file。 我们先来稍微解释一下里面在写什么东西，然后我希望各位来试试看改一下参数，看看你会看到什么样的一个讯号的变化。那这件事情其实跟校官之前为大家 demo 这个实际的讯号以及这个用这个 acquisition 上这个 sampling rate 调整，其实看到概念是非常像，只是说现在的好处是在于讯号的产生、讯号 resample 通通都在你手上，甚至这个分析的方式都在你手上，你可以非常 free 的去调整这样一个参数来认识一下 what's going on 这样这件事情。好，那我们先把它打开，请你开启这个，我们应该是放在这个demo data 底线 L4 这个资料夹里面，就请你开最外面这个 test 底线 aliasing M5 这个就好了。 Fine，我们之前已经跟各位解释过说这个我写程式的习惯是我会把我的这个 file 里面所用到一些可以调控的一些参数放在最前面这个 section。 那所以大家先看第一个 initialize parameters 的一个 section， 你可以看到实际上我刚刚说我 create 两个讯号，那这两个讯号实际上我们有给定一个 frequency， 那就是30跟 150Hz， 所以等一下如果你想要 create 一个 10Hz 跟 200Hz， 你就去改这个数字，比如说10跟200，随便你改完全没有关系，只是你要记得一件事情，我一开始的 sampling rate 是 1000Hz， 所以你不要给我 create 一个 10000Hz 的讯号说我们来试看能不能看得到，你从一开始看到的讯号就是错的。好，所以你 at least 我们会觉得你至少5倍嘛，所以你试试看比如说200到300Hz 最多就好了，不要玩太高。如果你要玩很高可以，
那我们的 sampling rate 就提高，你就是在0跟1之间打点的时候，就不止打1000个，你可以打1万个点，你可以打更多，当然是可以。不过因为这个是向量的写法，我怕大家不太熟，所以你们先玩玩看这边就行。好，那第二个我们可以调控的，就是我刚刚所说的，其实我们在做 down sample 的时候，这个 factor 是可以调控的，当然不只是可以降8倍，有时候我可以降比如说2倍就好，4倍就好，你可以试试看，如果我今天 down sample 没有那么夸张，没有到8倍那么多的时候，比如说 1000Hz 我 down sample 2倍变成 500Hz 的时候，那讯号是不是就不会有这个滤波之有没有滤波，然后产生这个 aliasing 的问题，是不是就会消失。也可以来验证一下之前我们对于这个aliasing 或是我们说这个 sampling rate 不够高的一些假设。就如果你在之前有老师的课没有听清楚的话，这边是一个你很好去试试看的一个 case。那这个第四个我们在设定的这个第四行我们在设定这个参数，其实它只是一个 display 的一个 range 嘛。因为我刚刚在 PPT 上，我们在 PPT 上其实看到这个讯号，你会发现我虽然在 create 那个数值的时候，我刚刚说是从这个0到1嘛，但是我实际上 display 的时候是只有0到，我说 display 到0到 0.15 吧，差不多这个范围，就是为了要让大家可以看到 detail。因为如果你一口气看1000个点，应该没有人看得出来它的一个趋势变化。所以这个是一个 display range。如果你今天想要看的是别段，你可以自己去改它。那当然因为今天是一个三 wave， 你应该看哪一段都差不多。所以三号你当然可以试看，我要0到1啊，我想夸张一点，那我看会长什么样子。所以这个是一个参数设定的地方，这个是给大家玩一下，你可以试试看说到底这个频率上的变化或这个down sample 这个频率变化之后会有什么改变。那我们先简单瞄一下下面这个 code， 那大家再自己玩一下，我们先看完这个 code。第一部分我当然先 create 出我刚刚所说这个 mix 的讯号，那 mix 的讯号我刚刚说我是先 create 一个 30Hz 再 create 一个 150Hz 的讯号，都是三 wave。所以很简单，这个 t， 你看我先写一个 t， 然后等于0冒号 0.001 冒号一。我们一般会写比如说像这样，如果中间这个不写，我写0到1，就是我之前说0到1就是指说它在0取一个值，1取一个值，就是如果我们不设定中间又多一个冒号数字，它是以1打点。所以如果我写0到10代表什么意思？0冒号10代表就是0 1 2 3 1直到10，总共11个点。那但是如果今天在中间再加上了，等于说用一个冒号两个冒号框几个数字，就代表说我每间隔多少打一个点。也就是说预设值其实是这样，预设值其实长这个样子，就是0冒号1冒号1，这叫做每一打一个点。那我们可以调控它，如果我写0冒号 0.001， 就变成是第一个数值是0，第二个数值是 0.001，第三个数值是 0.002， 它会以每 0.001 为一个间隔开始往上跳。所以当我们把这个横轴我以 second 当作单位的时候，就代表说一秒里面有多少个点。所以这个是一个你可以玩，如果你今天想要1万个点你该怎么办，多加一个0进去，就是 0.0001， 那这样它就会变成是一个1万赫兹的一个这个 sampling rate。 当然有的人可能会挑剔老师说这个0到1之间 0.001 其实最后应该是1001个点，事实上是这样的，就我当然如果要写我就要写成就是 0.999 这样，但就大家不要吹毛求疵哈。所以这个是一个我们在自己 create 一个假的一个 sampling rate 的时候你可以做一个事情。那下面这两行其实就是我去 call sin 这个 function 来帮我 create 这个 sin wave。 那大家应该还记得以前我们在高中学这个 sin 的频率要怎么看，我们常常会讲说什么 sin 等于什么sin 括号就是 omega t， omega 等于什么 2πf。 好，我们看一下，就是我们说 sin 的一个频率我们可以写成这样，这是好，这是 sin 我们可以说 omega t， t 当然就是指我们的这个 time point， 就是我们的时间，我们刚刚 create 就是0到1之间 create 了1000个点嘛。好，那现在问题在我们的频率就存在这个里面，你不要跟我说，老师有的人不是在sin前面乘上2吗？那个代表是 amplitude， 我把那个1跟负1乘上2倍，所以是负2到2之间了。所以那个拜托不要这样好了。所以这个我们当然又可以改写它，我们有时候在符号上会做变换，就是这个 omega t 我们会写成 2πi 就是我们说那个圆周率那个 pi， 然后 f， 这个 f 当然就是指 frequency， 那 frequency 我们常用单位，这个就是换成赫兹。我们其实最直观才能在讲说什么 30Hz 这个最常用的 frequency， 所以如果你对 omega 不熟悉的话，其实你就是把你的公式写成我们说的 2πf。 那所以我们再回到刚刚这个 code 里面来看的话，你看为什么我在程式里面这样写，就是这个原因。我写了一个，真的对不起各位，
好了，我应该都宣告变数应该要贴上来的，对不对？啊，大家自己贴自己贴，好像好，就应该长像这样的，这样才会随着等一下你把它改数值，它才跟着变。这个手残啊，好，这个所以你看到这个我写的方式是二乘上派，派是一个在 Maven 里面预存的一个数值，所以你其实可以直接问 Maven， 你问他说，请问派是什么东西？他告诉你派就等于 3.1416， 如果你把它展开看，其实是无限多。那这也告诉你一个 information， 是说有时候在 Maven 里面我们会预留一些变数名称是给一些特定的数值的，所以你以后不要呆呆就给他写说，哎，我很喜欢派这个字，我就给他写派等于2，我就这样宣告。那以后如果我想要在那边做 2πf 的时候，我就写 π 等于多少就变成2，这样就很囧，因为你把它原本这个预设 π 等于 3.1416 这个数值给盖掉。所以有一些我们常用的符号，数学符号或数学变数，我们其实不要去设到同样的名字。好，我们继续看。所以刚刚我说这个是 2πf， 所以 f 我刚刚前面已经设定过，那在乘上 t， 这个是数学公式，那你就可以 create 出一个 wave1 跟 wave2。好，那当然我刚刚说 mix 其实就很简单，就是两个相加，所以你就相加，这个大家应该都看得懂，很简单。那下面就是开始画，我刚刚说我们总共有四个 subplot 嘛，所以我们就把这个图轴给画一画。所以 subplot 用法上已经介绍过，就是第一个 subplot， 第二个 subplot， 第三个跟第四个，一序有四个。所以你看我第一个其实就是只有在画这个 wave one。那跟之前不太一样的是，我们之前在 plot 的时候我们都怎么写？我们先来贴一下好了。比如说我先把这个前面的，我后面不 care， 我先贴上前面扣就好。如果前面扣贴上来的话，你其实应该看到变数里面就会出现了这个我们刚刚所 create 出来的几个东西，包含了这个 wave1 跟 wave2， 我们说它其实多一个点了，是1001个点这样。那我们之前在 plot 讯号中我们都怎么 plot？ 就是我们上个礼拜教，我们其实不是就这样打嘛，就是我就 plot， 然后我就打 wave1。 我们上次这么做，上个礼拜这么做的。那你看到讯号长这个样子，那当然这个讯号也没错，它的确是一个 sin 的一个讯号没有错，但是很丑。丑在哪里？就是老师为什么下面图轴是 1000？ 就是当我们今天不给定 x 值的时候，我们只给定 y 值的时候，实际上它预设每一个点的这个位置就在整数点上，然后是从0开始，所以就01一直到1000，总共1001个点。那当然在这个我们现在这个情况下当然不能这么写，因为我们现在这个 t是有指定的，我们是有指定从0到1秒中间打了很多点，所以好的写法，完整 plot 的写法其实应该是 plot 的括号，第一个引数应该是 x 值，第二个引数才是 y 值。所以你看我在 code 里面，其实我比较正确的写法也没有什么正不正，就是比较恰当的写法，比较完整的写法应该是说这个 plot， 然后第一个引数先丢这个我们刚刚说时间轴那1001个点进去，那第二个轴才丢它的 y 值。要小心，如果你在这边丢的就是 x 轴的数值跟 y 轴的数值不一样多，会 error。比如说你 x 轴的数值给了100个点，但是你 y 轴数值给了1000个点，那当然会 error， 因为它我们在打点的时候一定是一组一组坐标，所以你一定前面是1000，后面叫1000，前面1001，后面就1001。OK， 那后面这只是我们在画图上一些设定，比如说它要是打圈圈、画直线，这个大家自己去 help， 或者像我刚刚说的，上次说的那个，你自己去打开那个 editor， 自己去修改都没关系。下面其实也都一样，都是 subplot。 你看到上面都下面在画同样的东西，那不一样是说下面的图我有去有一行31行我去 call 了这个 y 等于 decimal， 就是我刚刚说 down sample 有 filter 那个指令，以及直接做 down sample 但是没有 filter 这个指令。 OK， 所以大家就记得，如果以后如果你要做 resample 的话，我会建议你用这个，你要做 down sample 的话，我会建议你用 decimal 这个指令，不要用 down sample， 因为 down sample 是不考虑频率，直接就是几个点取一个点这样做法，但是 decimal 这个指令它是有考虑到你的频率成分，然后做一个这个 low pass filter 在里面，它是 automatic 帮你做的，所以你不需要去 worry about 这件事情，它会自己帮你做。好，那最后一个要提的，在这个 code 里面最后一个要提就是关于 axis 这件事情。我刚刚不是说我们有设定了一个 display range， 这个 display 这个 time range 我原本是设在0到 0.15 秒中间嘛，那我们到底在秀图上怎么去设定这件事情？我们刚才已经讲，我们有开了 figure， 我们在第一个子图轴上去画画，我们在 plot 上面给了 x 值跟 y 值，那最后 green 是打开那个虚线，就没有问，就是隔线了。那问题在于这个第二十行在干嘛？这个是上次没有提到，第二十行其实这个你可以去 help 一下 axis 在干嘛？它实际上就是在指定我图画完之后，我可以指定我要呈现的范围。呈现的范围不代表就是我只画这一段哦，
而是代表说我现在只想看这一段，就是放大这一段的意思。所以这个 axis 里面它其实是用一个向量，这个向量其实是一个四个元素的向量，就是一个一乘四的一个元素，那分别放的是 x 轴的最小值、 x 轴的最大值、 y 轴的最小值跟 y 轴的最大值。所以你可以看得出来说，我这边在写我第一个 y 轴所x 轴所放的值，就是放我刚刚所宣告这个 display range 的第一个数值嘛，因为我是 call 它第一个 element， 所以就是说这是我的最小值。那第二个位置就是我 display t range 里面的 end 是一个，如果你不想要直接写2，比如说这个矩阵如果它是一个1乘10的一个向量，是1乘10的话，你写 end 它就直接去 call 第十个数值，你不需要自己打10。所以这个有时候是用在假设啦，我怕你们说这个 display 这个 t range 这个数值你给我乱 key， 比如说你打0然后 0.1 然后 0.12 这样，如果你这样打，为了避免它会 error， 因为如果我原本只有写1跟2的话那就很可怕，假设我这边改成2，那如果有人乱 key 的情况下，实际上我 display range 就是在0跟 0.1 之间，因为它取到第二个数值。那如果我写成 end 的话， manifold 是 always 会去取这个矩阵或这个向量的最后一个数值，所以它 automatic 还是取在这个 0.15 上面。 OK， 所以这个是 end 是一个我们在矩阵取值上也会用到的一个方式。好，所以这边就是我们刚刚说 x 轴的最小值、 x 轴的最大值以及 y 轴的最小值还有 y 轴的最大值，因为我知道它是两个 sin wave 相加的，所以三最大值是1，两个三 wave 当然就是2嘛，那最小值当然就符合，所以我就直接 key 符合到2。所以这个如果你真的 run 下去，记得改一下我刚刚说那个30跟100，你把它取代一下，省得你等下不能玩。好，如果你真的把它 run 下去的话，其实就应该长这个样子。好，它就应该出现我们刚刚说的这四个视窗。OK， 你现在先自己 run 一下，然后试一下这个参数。如果你现在觉得，哎，刚刚老师说的我不相信，你想要试试看到底，或者是到底实际上我们说两倍是不是真的足够，你可以调调看。比如说这个我说降低下来是 125， 那如果我高频是用这个比如说大概 60,62,63， 是不是可以看得清楚，还是说它其实也会有一点失真的一个现象，就是我们说的一个取样频率所造成一个 distortion 的一个现象，大家可以观察一下。好，如果有人试出 62Hz 的话，就会长像荧幕上的样子。你会发现说，诶，现在看起来的确这个好像第三跟第四个 plus 上面所画的讯号有比较像，有彼此有比较像，而且这个第四个 plus 我们说会失真那个 plus 好像也有比较像原本这个 sine wave 的一个情况。 OK， 你也可以反过来试另外一个选项，就是假设我刚刚还是30跟 150Hz， 但是我现在当 sample 那个 rate就是我只降到原本的二分之一，所以也就是说我其实是把 code 的那个 wave 2的 frequency 一样改回150，但是我刚刚在那个 R factor 那个地方我从8改成2，那你会看到的结果其实像荧幕上这个样子，就会告诉你说，诶，其实当 sample 成二分之一的时候没什么大不了，我滤不滤波其实讯号看起来好像都还是对的，而且是可以接受的。所以如果说今天你的这个讯号比如说你只是要从2000变成 1000Hz， 如果它是这种情况的话，其实你可以安心，就是变成一半没有什么了不起的。 OK， 所以我想意思是说，我只要当 sample 只要那个倍数差越大的话，那 distortion 会越强。对， distortion 会越，因为等于说你一定要经过 filter 本身也会有一些 distortion， 这个是我们在提到滤波器设计的时候会再提。所以当你今天在重新取样的时候，它是不需要经过 filter 改变，它就只有一个当 sample 的一个 distortion。 所谓当 sample distortion 是你其实可以看一下这个荧幕上这边嘛，比如说像我们看这个 peak 的位置，这个原本蓝色点，这是原本蓝色点的位置，就是原本我比较高 sampling rate 的时候，我可以看到实际上这个数值应该是这个样子，但是 even 我当 sample 我说波形看起来好像差不多，可是它的数值型你就会发现我 measure 不到这样的一个 peak value。 所以这个 somehow 只要你做当 sample 的讯号就会改变，那当然你做 up sample 一样讯号也会改变，因为你 create 出了一些可能，比如说你在这两个点中间 create 一些值，但说明中间是一个很高频的成分也不一定，你 create 出来只是假的比较 smooth 的一个讯号。所以其实我还是一样建议大家，如果你的讯号可以不动就不要动，你就直接送去做 filtering， 这样可能是一个减少一些artifact 在里面的一个办法。因为你要想哦，今天如果我变成20，表示我的 sampling 从1000变成50，
那50按照我们刚刚说的这个sampling theory 来说，就 Nyquist frequency 来说，你 at least 就只能看到25Hz 的讯号，就是你 50Hz 的 sampling rate。但是因为我们刚刚说我们这个最低频的讯号是 30Hz， 所以这个它为了要防止 aliasing 产生，所以它会做滤波，它就会滤掉这个 25Hz 以上的讯号。那你想这个连最低频的 30Hz 都被你滤掉，当然它看起来就是一条线。这个是你在防止 aliasing 产生会做的一个 filter， 但是这个就是当你设太低的时候就很可怕。所以这个要很小心，就是你不只要知道我讯号里面高频的成分会不会被丢掉，有时候如果当你这个 sampling rate 设太低的时候，你要担心我连最低频成分都会被丢掉。因为你刚刚那个 case 就是你说这个我把 R factor 设成20好了，那当然我们所看到讯号应该就长得像这个样子。你看下面这张图，像当我没有做 filter 的时候它还是画了出来，但是你想也知道这个画出来的讯号一定不对，因为其实我刚刚说我 mix 的讯号应该就是 30Hz 加一个 150Hz，就他这个做完之后，他告诉你说，哎，这个看起来可能像是一个，你看在 0.1 中间好像是有接近两个波吧，它可能就变成是一个20Hz 的讯号的不定，但是somehow这就是假的，因为理论上来说，如果你 sampling rate 只有 50Hz， 你应该就是看到 25Hz 以下讯号，那理论上应该就是没有，因为这个讯号里面应该是很 pure 的30跟150，这是我 create 出来的讯号，所以25以下的讯号应该就像这个，应该像第三张图。他做 filter， 他防止了 aliasing， 所以他看到的讯号是真的，就告诉你说 OK， 你今天要看这个，你用 50Hz 的 sampling rate， 那我最多看到 25Hz 以下讯号有还没有，答案就是没有。 OK， 所以这个也要很小心，就是还是请各位啦，真的你要动你自己的 data 之前，尤其是越前面的步骤，我们说你讯号一灌进来你就做了 resample， 结果你就做错，后面真的就是白玩了。所以大家要真的试试看，就是你只要对哪一个参数你有问题，你就 key 上去，不要客气，你就 key 上去试试看，看看说这个有什么不一样。那当然我们生理讯号可能很复杂，它不只是两个 component 的一个相加，它可能是三个四个五个甚至十几一百个都有可能。所以 at least 我们要知道的事情就是它们的 range 大概多少多少，这个是基本我们要知道的。我们不太可能知道说它是一个 pure 的30加一个 pure 的150，但是 at least 我知道说我想看的，比如说是30到150中间，那管它中间有几个没关系，我就是 sampling rate 的范围要对，这样就 OK。好，那我们现在来谈一下我们刚刚说这个，我们在做这个 down sample 或是 resample 之后，其实还有一个需要调整的东西是关于时间轴这件事情。我们刚刚提到说一开始我们宣告了一个0到1之间，就是0到1秒之间我们宣告了1000个点嘛。所以每一个点其实我们都知道它的单位就是 0.001 秒这样一个单位。那假设我们今天重新取样好了，如果我们取个比较简单的例子，我把 1000Hz 的讯号缩成一个 sampling rate， 1000Hz sampling rate 的一个这样的一个讯号，我们缩成一个 100Hz sampling rate 好了，那每个点之间间距应该要变多少？就应该是 0.01， 就是少一个十位嘛，这样子。所以也就变成说，实际上我们在做这个 resampling 的时候，当然这个时间轴必须跟着动。如果你时间轴不跟着动的话，会发生一些很可怕的事情。比如说原本讯号的长度是，以刚那个例子来说，它是应该是0到1秒，它应该是一秒钟的讯号。结果我当 sample 完之后，比如说变成十分之一，因为我的点数就会变成原本的十分之一嘛。比如说 1000Hz 变成 100Hz， 点数会变成十分之一，结果你就误以为这个讯号变成是只有记录0到 0.1 秒。这样当然就是完全不对。你应该还是记录0到1秒钟，只是每个点之间的间隔要被放大十倍，如果你说成十分之一的一个 sampling rate 的时候。 OK， 那这个事情该怎么做？实际上你有两个不同的做法。第一个是，当然最简单的就是，如果像刚刚的概念，我们说这个 decimation 的概念的话，实际上你只需要一样的，就是我间隔多元取一次值就好。像我刚刚的例子说，如果我把原本的 sampling rate 降低成原来的这个十分之一好了，那就变成说原本这个时间的间隔时间轴，比如说我们刚说时间轴其实是1000个点，那每个点之间间隔是 0.01， 那我最简单的方式就是我其实是换成我每10个点再取一个时间轴，等于说我时间轴的这个 X 坐标的取样方式会变得跟 Y 值这个一样，我就是每10个点再取一次。所以你看我刚刚在 plot 的时候，上面我在画原始讯号，就是这个 plot 1 and plot wave 1 and plot wave 2的时候，我是直接把这个X 轴用原始的这个 T 值，我们刚刚已经说是从0到1之间每 0.001 为间隔来做这个 sampling 的一个时间轴的一个讯号，时间轴的一个数值。那但是你看我在画这个 down sample 过后的，这是 down sample 过后的讯号，你看我在画的时候不太一样哦。
我现在不是单纯丢一个 T 值，而是我丢一个括号，这个括号里面当然就是我在这个项里面做一个取值的动作，取值我们会在后面这个 section 跟大家提，但概念上跟刚刚一样，我在取值的时候，我现在变成是原本如果我是一样这样写，如果我写一冒号 and， 应该就跟原本一模一样，就是我从头取到尾的意思。那我现在如果反过来变成这样，我写一冒号 affect 冒号 and， 就表示说我现在每间隔多远取一个点。那因为我刚刚是当 sample， 比如说我当 sample 10，我的 affect 应该就是10嘛。那现在概念就变成是我现在是每10我才取一次点，也就是说我把我原本这个我要维持我 time scale 一样长度，不应该在当 sample 之后我的讯号缩减成原本十分之一长，这样不合理。而是我应该把这个讯号点之间时间轴上 value， 这个是拉开间隔拉开原本的10，就是缩成10倍就拉开原本的10倍这样的一个情况。所以第一种最简单的写法其实就是像这样，就是我写就是原本我一定会有一组原本讯号的时间轴的讯号，就是 t-axis， 然后我用这样的一个间隔取样的方式把这个 time-axis 给重新取出来，这是第一种方式。那第二种方式当然你可以搞刚一点，自己去 link， 因为最简单的方式，如果我现在知道，我们看一下这个荧幕上，我们现在已经知道我现在是在0到1秒中间，比如说0到1秒中间，像这样，这是我们说0到1秒的一个向量写法，如果你这样写的话就走0跟1，我们刚刚说因为预设是冒号1。那既然我已经知道我的取样频率是，比如说最后我得到结果像刚刚那个原本我们给的例子是 125Hz，那赫兹的意思吧，就是说我在一秒里面发生125次事件，我们称作赫兹。那我们就可以取导数，因为反过来的导数就是指它们间隔。所以最简单的概念就是我可以在里面写上一个，我用小括号发起来，我写一除以125，或者我这个除多少就是除你的这个得到新的这一个 sampling rate， 这是一个方式。所以这样得到结果，你就会变成说，这个我现在得到一个矩阵，你看 answer 是一个1乘126的一个矩阵，这样是对的，因为我们说125刚刚说都多一个点，理论上 125Hz 应该就在这个0到1之间应该是125个点，所以你看这个间隔其实就变成是从原本 0.001 它会拉成 0.008 这样一个概念。那当你在绘图的时候，虽然我在同一个图轴上绘制两个不同的曲线，但是我这两条曲线可以用不同的 t value，这是 OK 的。所以以刚刚这个例子来说，你看我在这个第三个 sample 上，我第一条线是先画原始的一个 mix way， 我用的是T 轴的数值是长这个样子，但是我在同样图轴上我画的时候，我的这个 T 值的 value 是变得不一样，我是间隔取点。那为什么看起来是 make sense， 就是因为你这个 T 值是有随着你这个 sampling rate 的变动。所以你可以看到说，这个我们刚刚在打点的时候，我们说任何一个点位都是需要一组 X 值跟一组 Y 值来配出来的嘛，所以现在变成说它虽然点数变少，红色的点数变少，但它现在就变成是我其实原本第一个点的 X 坐标值当然是跟原本第一个点一样，但是我现在第二个点的 X 坐标值已经跳它可能第八个点，所以你可以数1 2 3 4 5 6 7 8，诶差一个啊，就是多一个点，就这样的一个位置。所以这就是告诉你说，其实你可以把两个，就是我们说 sampling rate 完全不一样，需要画在同一个图轴上是没有问题，只要你把这个 time axis 在绘图的时候各自宣告好就没有问题。那反过来就是说，假设你今天手上有两笔讯号，比如说 EMG 讯号是 2000Hz， 然后 EEG 讯号是 1000Hz， 我可不可以不要做任何的 resample， 就先把他们这个讯号画在一起看一下他们的一个情况，当然也是可以，就是用这样的一个概念。 OK， 所以这个是大家常会很开心的，当 sample 完之后拿到一组新的讯号，因为像我们刚刚说的这个，好，我们刚刚说当 sample 完讯号应该存在两个变数里面嘛，一个是应该说被覆盖掉，然后现在只能看到最后一个，因为我刚刚取法比较不高明嘛，我刚刚其实是把这个当 sample 过后讯号都直接 assign 到 Y 里面，所以其实我在做第二次当 sample 的时候它就被覆盖过去。 whatever 没关系，我们现在只是要看它的这个长度，这个 Y 就是我们只重新取样之后的 data point 的数嘛，所以原本你看它原本是一个，我们说不管是 wave 1 wave 2或者是这个 mix wave， 它们其实都是一个在一秒里面有1000个点，那如果说你取样完之后变成50个点，就记得你一定要重新调整它的那一个 time x， 不要让它就化成人家1000个点它就说50个点缩在最前面，它其实不是长度上的改变，这件事情非常重要。所以很多人其实他常常做完之后他只做到就是 y 拿到就很开心，就是我当 sample 完，但是你这个在后续一些时序上的分析或者在这个 frequency
上面的分析、频谱分析，或者是我们说相关性分析的时候，都会是错的，因为你没有给定对的一个时间轴。甚至像在积分上面也会有问题，因为我们积分 always 都是要参考 x 坐标值，或者我们说做微分的时候，因为大家应该记得微分就是一个 difference 的一个方程式，你一定都会是什么 y2 减 y1 除以 x2 减 x1。所以如果说你跟 x 坐标搞错，你算出来微分值或积分值也会都不对。所以这件事情是你要记得，如果你要做 downsample 或者 resample， 你的这个每一组讯号不要只是有这个 signal 的数值就算，还要有一组它对应的 t axis， 就是它的一个 time axis， 在就是两组存在一起，这样会比较不容易弄错。好，那所以反过来，其实有的时候如果人家给你一笔讯号，但是没有告诉你 sampling rate。但是他给你的那个 TX 绝对单位是秒的话，你一样可以算出它的 sampling rate， 没有问题吗？因为比如说像刚刚这个例子 T 它的间隔是我们说每 0.01 间隔一次啊，这个写法不好。比如说我们这个 T 第一个 T 的数值我们知道是 0， 那第二个 T 的数值我们知道是还是一样写法，好 0.0001 啦。那我们如果说要算 sampling rate 怎么算，其实也很简单，你只要去就是这个间隔的导数就是那个 sampling rate。 这件事情其实只要他给你的这个 time axis 的绝对单位是秒的话，你是可以去回归他的一个 sampling rate 这件事情。所以大家记得我们在讯号里面除了有数值之外， time axis 的数值也是非常重要，大家记得。好，那我们现在来看一下这个function的介绍。我们刚刚只有提到关于 downsample 这部分，因为我们只有提到这个 decimate 跟这个 downsample 这两个 function。 那当然我的推荐是往后如果你们需要做 downsample 的话，其实就是用decimate 这个 code， 比较少会去用到这个 downsample 这一个 function。 好，那我们常常碰到情况是，当然不会只有 downsample， 有时候我们会想要 upsample。 那这个 maver 其实提供一个 function， 它的名字叫 resample， 你去 help 一下就会出现下面这段文字，这个是我截录下来给大家看。那 resample 实际上它的用法很简单，跟刚刚非常像，它是第一个位置你其实放的是你的 signal， 那它是把它取成 x 啊，它是说resample the sequencing factor x， 也就是说这个它要重新去取样你这个 sequence， 那这个 x 就是指你的 signal。 好，但是现在不一样，是我们刚刚在后面只放了一个我们说 r factor 嘛，但是现在在这个 resample 里面你要放两个数值，原因是在于说 resample 是一个双向的，它可以 upsample， 它也可以 downsample， 所以它是由这个 P 跟 Q 来控制你今天到底是要 upsample 还是 downsample。 那举个例子来说，好，现在这个假设我现在写就是 P 跟 Q， 就是我写一个 signal， 然后逗号 P 逗号 Q， 那实际上它在这个调整你的取样频率的时候是怎么调的，它有告诉你其实就是重新调成一个 Q 分之 P 的一个取样频率，就是原本的，比如说你原本是 1000， 那假设你的 Q 是 100，P 是 20，那它就是1000乘上100分之20，这是一个新的取样频率，就等于是 200Hz。 OK， 那所以为什么要有两个好处，是在于其实你可以 create 出非常多不同的组合，比如说你想要 upsample， 你就把 P 值设大 Q 值设小，它就是 upsample。 如果你想要 downsample， 你就把 P 值设小 Q 值设大，这就叫 downsample。 好，那以刚刚那个例子来说，decimate 我们总是用一个 factor 来当 sample， 那最简单的概念就是如果我把 P 值设成 1， P 值这边 P 值是指这个 P， 我不是指一般统计的 P 值，设成 1， 那你的 Q 就会等于我们刚刚的 R factor 嘛，因为比如说我的 P 是 1， 我的 Q 是 8， 那其实作用就是刚刚一样8分之1的意思嘛。所以这个是如果你把这个 P 设成1的话，它的效果会跟那个 decimate 那个function 一模一样，因为其实 resample 就是在 call decimate 跟 interpolation 这两个 function。那如果说你是 P 跟 Q， 它就是做 P 次的 interpolation 之后再做 Q 次的，我们说其实用次不是很好，就是 Q 倍的或是降 Q 倍的一个 decimation， 就是那样的概念。所以这个如果说与其你学会用 decimate， 你还不如学会用 resample， 因为它就是整合了这两个 code。 那你要 upsample 或 downsample， 就是你去玩这个 P 跟 Q， 这是第一个好处。那第二个好处是说，其实你会发现 P 跟 Q 有时候不见得都出的结果会是个整数，比如说我刚刚举的例子 100分之20， 当然它可能是我所谓的整数，就是它算出来不管它导出来看起来是一个几分之几，但有的时候它也可以是个你根本想都想不到，比如说我现在要把 10.4Hz 的讯号调成 7Hz， 这个算起来就很快，就是 10.4分之7 这样的一个数值嘛。那这个实际上你也可以用这个方式去调配出来，就是你要几分之几去调，但是它有一个限制，
P 跟 Q 一定要是一个 positive 的一个 integer。那你就问题就来了，那我刚刚说如果原本讯号是 10.4 赫兹，有些仪器真的很高管，它就是给你一个小数点的 frequency rate。那你又不能把 Q key 10.4 然后 P key 那个7赫兹，不行，因为它 error。它有要求说你两个都要是 integer， 那该怎么办？那这个概念其实很简单，因为我们虽然没有办法去直接用整数 key 出这个东西，但是我们可以换成另外一组分数来 key。 这个就是我们之前在高中其实很有做这个运算嘛，就是我们可以把任意的小数用一组就是分子分母都是整数的这个分数来表示，大家有印象吗？好，这个如果我写这样子，我刚刚说如果我把 10.4 的讯号调成7赫兹的话，其实它是一个 10.4 分之7这样的一个分数嘛，那这个当然可以算出是一个 0.6731 这样的一个小数。那如果要回答我刚刚问题，可不可以把它用两个整数形成的一个分数来表示这个 0.6731？那 Maver 其实也很贴心，他就提供了这个 function 给你，叫 RAT， 它其实是一个rational， 第二个字是什么忘记了，好，等一下 PPT 上游戏，我们把 0.6731 key 进去，那我现在就是叫它回传 P 跟 Q， 那 P 其实就是分子，那 Q 就是分母，像这样，他就告诉你说，诶，其实如果你写一个分数它叫做 829/558， 其实它就会很逼近 0.6731， 我们可以试试看 558×829， 嘿，就这样你就算出来，诶，就是 0.6731。 这个方选是在某一些特别的情况下会用到，因为有一些数值分析情况 它就是不能接受小数，它就是需要你用一个这个整数的 ration， 就是一个整数的分数来描述特定一个数值，所以RAT 就是提供这个方选，所以通常我们在用 resample， 除非是刚刚我们所说的这个 typical case， 就是你是一个两个都刚好是整数的一个情况，就是 P 跟 Q 刚好是整数，当然就不需要用 RAT。但如果你是碰到像刚刚那个情况，像我们近红外光仪器常常给的，都是一个小数的一个 frequency rate， 那你 always 都会需要用到这个，只要你要做 resample 的话。好，所以这个 RAT 的用法，我有把它 key 在这个PPT 上，你可以看一下，就是我们刚刚所说，实际上 X 就是我们刚刚所输入那个小数。那你的这个 N 跟 D 就是我们刚刚说的 P 跟 Q 了。那但是这个函式其实它还给你一个第二个 input 值，这个 input 值是可以选择不要 key， 它是一个所谓 tolerance rate， 就是我们其实在算迭代或误差的时候，我们总是会提到一个容错的一个范围。比如说我刚刚虽然说刚刚那个算出来几分之几刚好也会等于 0.6731， 但其实它在小数点后几位之后可能会不一样，比如说原本可能是 0.673179， 但它可能是 0.6180， 这样它可能在后面的位数就不太一样。所以这个 tolerance 就是告诉你说，到底它真有写哦，就是你应该是说这个x 这个数值，如果你去乘上，比如说你这边写的是 0.001， 好，你希望它在小数点第三位是对的，那你这边是 0.001 的话，它就告诉你说这个东西应该是要大于等于左边算出来这个东西，就是你的这个误差值啊，这个是你用 d 分之 n 去算出来的误差值去减掉原本的 x。大家知道说你这个容错度应该在等于说小数点第三位以下，所以这个是你可以调，但是一般我们不需要那么夸张，就是你其实它预设好像是小数点第四位的样子，所以其实应该是够用，只有一些比较 typical 你要处理到很小很小讯号数值的时候，你才会需要特别去设到什么什么10^-6次方或者是10^-9次方之类的。那这个是给大家一个参考，但是 at least 我们常常会把 resample 跟 rate 这个指令合在一起用。给大家一个例子，就是现在请你们开启一下这个 demo data L4 这个资料夹，里面有一个子资料夹叫 EMG。那 EMG 里面其实有两个档案，一个是点 .mat 档，就是我们刚刚说 Maver 专属资料格式，跟一个点 .mfile。那这个是 resample 底线 EMG signal 档。请你们开启这个东西来。那这个例子实际上是它用 resample 这个 function， 然后搭配 rate 的使用，来把这个我们其中一个 EMG 的讯号来做一个 resample 的动作，那它也会自动画出像右边这个图形啊，就是从最上面，所以这个假设这个是我们原本的讯号，就是其中一段，你看我这个也是我用 axis 那个指令去 display 第14秒到第 15.4 秒这一段这样的一个范围，那这个是因为它是这一段式里面它刚好有在做呼吸一个动作，所以它的 EMG 的活化比较明显，就是你看到中间有一个比较大的 peak， 那旁边其实都是 baseline， 那这就是如果你去把它做这个不同程度的 down sample， 我们先用肉眼看就好了。最上面是2000赫兹，长这个样子，它的振幅是从负一到一，
这是它的一个振幅的情况。如果当振幅到 1000Hz， 看起来跟原本好像也还蛮像的，放也没有问题。如果当振幅到 500Hz 开始有点不太一样，它的最大的 peak 飞原本是负一到一之间，现在变成是脱离了负一跟一，而且它的这个看起来就越来越低频了。再来，如果你变 300Hz， 再来，如果你变成是 100Hz， 到最后就是我们说 50Hz 的时候就 game over。所以当你 over 去，就是当 sample 过头的时候， even 没有过头，比如说 300Hz 好了，其实它就跟你原本的讯号已经不太一样哦。所以这件事你要很小心，就是我还是建议你刚刚模拟是一回事，但是你自己的讯号最好像这样的方式去把它 input 进来，然后你试试看你其实心目中是想怎么把它当 sample， 然后看一下这个讯号的变化量是不是你可以忍受的。你想看的，比如说你想看其实只是一个简单的震荡趋势就好，那或许低频一点没关系，但如果你想看的是很高频的成分，那你就要小心一点。好，那麻烦你把刚刚那个刚刚说的这个扣把它打开。那这边你就会发现说，其实我在定义就是这个new time axis 的时候，我其实就是用我刚刚所说的那个第二种方式，就是我自己去宣告。但是我这边其实不是用间隔的方式，我其实是宣告一个一到多长的一个，比如说它总共是5万个点哈，那我就是一到5万，然后再去除以我的 sample rate。就是这样也可以啊，就是这跟刚概念是一样，我就是有5万个点，那我就是多少取一个，跟我先设5万个点，然后单位都是一去除以那个 sample rate 是一样的意思。所以这几个方式都是你可以拿来试试看怎么去宣告你的讯号这样。好，我们先看一下这个 code。这靠我相信大家应该已经里面的那个内容应该都已经可以看懂大半。你看。啊，你看这边很辛苦，就是先去设了五个。这个如果大家之后会写 for 回圈就不需要这么辛苦了。这个是以大家还不会 for 回圈 for loop 的一个情况下，我们先很辛苦要做五件事，我们就写五次。for loop 会了之后其实你只要写一次就可以。那这就是我原本的讯号，我设成这个 sample rate 是 2000Hz。那我想要去看分别五个不同sampling rate 的结果，就是1000一直到50。那中间故意安排一个300，就是2000分之300它会是一个小数，就是它会是一个那个你分子分母要调一下这个情况。好，那这边的话现在其实就直接去 load 这个讯号。那因为这个讯号里面存的是一个8个 channel 一个 EMG 讯号，那我们其实只用第一个 channel， 所以这边我有写说其实我们只用 first channel， 就是我直接把这个 original signal 就设成第一个 current 的数值。那 original 的这个 time axis 其实就是原本 data length 去除以这个取样频率。OK， 那下面其实就是透过 resample 这个指令。你看我 always 在 call resample 之前，我不管它是整数还是非整数，就是我直接都是去用这个 rate 这个指令来帮我算，这样其实最简单，就是我以后不用去考虑说它到底是怎么样，我就直接用这个指令。反正你就把我原始的 original sr 放在分母，然后这个分子就放 new 的 sr。就是看你今天是第几个 case 啦，放上去它就会自己会变成一个小数嘛，所以小数丢到这个 rate 里面，它就告诉你这个 p 跟 q， 你再把 p 跟 q 依次输入到这个 resample 这个指令里面去，所以你就会得到当 sample 过后的这个 y value， 以及你重新调整过的一个，我们说按照不同取样频率去调整过的一个这个 time axis 的一个时间数值，所以下面就是五段一模一样的事情，最后把它 plot 出来，所以这个应该大家很容易看懂。你先 run 看，然后看有什么问题。这个是我刚刚列的一些列表，就是如果你想要去了解剩下其他一些重新取样的function的话，你可以看一下这边。